南投市一家知名的制茶业者，为了提供给消费者健康安全的茶叶，创立台湾优质茶区，并且在制作茶叶的每一道环节都经过农委会的检验合格。因为这样的坚持，让茶行在各大评鉴活动中屡获佳绩。这个把关不是单单说我们自己做就行了，这个是经过我们农粮署以及我们检验公司验证公司来做一个通盘的检验跟检查跟检验，甚至包括土壤水质，而且在栽种过程里面的施药用肥都是一个透明化，让我们大家消费者看到我们的东西是在二维条码上去之后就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地是来自哪个地方啊？伊栽种的过程哈，采收的过程，包括伊什么时阵做的，拢是透明化。为了让消费者放心，业者积极推广农产品产销履历，让茶叶产地制茶过程都透明化。常年经营下来，更是成为台湾最大的生产履历供应商，因而广受好评。他们这个茶是，真正的没有像外面的哈。还有加这个其他叶兰啊这一类的没有啊，所以呢，我给他买的茶，甚至于送给高官，都是送他们的这个。今天来买的也是要送给人家啊，他们这个品级还有就是品味都很好，甚至于人家喝过完了，他直接会来给他们买。台湾的食安问题亮起红灯，许多民众都十分担心农产品的健康安全。议员陈汉立呼吁民众选择国家认证的优质好茶，并期盼政府部门统一检验标准，协助在地好茶的推广。从前年的这些食品风暴，到食用油，到许多的这些食品的这些安全问题呢，让我们国人对这个食品上面的安全要求越来越严格。我们台湾的这个农产品的这个检验的规格呢，有许多不一的地方，所以呢，我在这边呼吁我们消费者呢，那在你在采购茶叶的上面呢，多多少少要来选择我们有政府认证的这个农产品的认证的一些单位，那也希望说呢，我们政府单位呢在这方面应该要有更严格的把关。期盼消费者在购买伴手礼时，能够选择有产地证明以及检验合格的农特产品，用行动鼓励业者生产健康优质的在地产业。民视新闻洪家燕南投采访报道。